第二次警报又响了，你看看，还没停掉，哇！好恐怖的地震！超扯超扯！第二次警报又响了，你看看，还没停掉，哇！你看6楼水灯可以摇到这样子，你看看，双都一，太离谱了地震！希望所有好朋友们平平安安啊！太夸张了！头次看水晶灯摇得这么厉害，我家是我家的6楼，你看看，太夸张了！好恐怖的地震！